这是谁的嘴？赵弟儿，你能笑一下吗？ 这不是你的嘴，是谁的嘴啊？真的不是我的牙不是这样子的。那得有酒窝的牙。偏偏酒窝那儿被撕了，是为什么？<咳>你这个太刁钻了。前面两颗牙大一点。你没有，就在老胆人家比划什么玩意儿？没有，就是没有了。那个。 这倒有点像啊，这倒很像。这我确实是有啊，这谁笑起来的呀？这一看就 baby 的嘴吧？哎，这个就这嘴角这儿，这要不是 baby， 这哪是我的嘴啊 ？baby 的嘴，你看那牙和笑就是，笑起来没有旁边的那一道吧？ 有，baby， 真假的？厂长，跟我像吗？连口红色号都几乎一样。我不知道。赵弟，迪哥踩我，看迪哥踩我。好，第二个部位还有什么呀？还有一个眉毛。这眉毛不好猜。画过的眉毛。眉毛真不好猜。这不是。 baby姐的眉毛啊，又是我的眉毛。别想，哦，这不是一模一像吗？沙哥的眉毛真的很像，这一看就是沙哥。谢飞机的，来，你来看，我这不像，真不像。眉毛不是他的，眉毛不是他的，他眉毛比较粗。这个还真不是，像，那不像，刘海走点儿。 他的眉毛是往上飞的，真不像。你看，大家都觉得说嘴有点像 baby 的时候，杨迪就认准了是娜娜，我根本就没有参与说讨论像不像 baby， 你明白吗？对，这很奇怪啊，就说他就完全不觉得像，完全忽略 baby。 真不像，怎么可能？我们都觉得像 baby 的时候，他就一直说不是 baby， 他就没说不是 baby， 他就连 baby 都不提，他就对，像不像？怎么了？看一下你的眉毛，这个比较偏平眉啊，看一下。 眉毛太少了，眉毛是能画的，我觉得眉毛不准。也不是，谁的？脸脸，眉毛是你的，你把这个拿走，这已经是认得脸了。好，快拿走。